我操！我好冷呀，为什么这么冷啊，观众朋友们，你们冷不冷啊？你们冷不冷啊？哦，你们不冷，可能你们，我知道你们不冷，因为你们没有那种收不到礼物的失落感，所以你们不冷。哎，果然咱们不一样。我卖血，我们现在卖血吗？够逗的，是不是觉得我傻？我他妈现在卖血，疯了吧你们？感谢 2K 的这个粉丝卡，多谢多谢，超粉卡，多谢多谢，感谢 2K。观众朋友们，你们送一送超粉卡好不好？谢谢大家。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咱们好好说的，送一送超粉卡，送一送，不过分吧？今天教大家如何玩这个连胜赌刺，好不好？今天要教给大家的是连胜赌刺怎么玩。哎，说到这个连胜毒刺确实很厉害，开超粉就是6块钱，感谢那个，感谢一下这个我妈不让看直播，还有患得患失怕错了又错的超粉卡，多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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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多谢多谢多谢。多谢。万万改名是真的牛逼，一天到晚的，我操！哎呀，我也太难了。
我就不卖血了吧。 还行，第三波选也不是最后一波，也还行。这波就不还凑合。哈哈哈！大剑戟，哎呦，我操，这简直了！看见了吗？这就叫一位老赌刺玩家对于游戏的理解。 这盘卖血有屁用，没用！我操，大剑戟！哎呦，又来了个劫！哎呀呀呀呀！这怎么回事啊？这个游戏变得怎么一下如此他妈简单上了？哎，这个游戏，再来三只螳螂好不好？ 但是该打不过别人，还是他妈打不过别人。拿个鸡去。 完了，要他妈干，要他妈干，要干要干要打得过打得过吗？打得过吗？我也不知道你们在担心什么，我还能打不过一个野怪吗？我连野怪都打不过，我还当什么主播？真是，你们也真的是幽默啊，观众朋友们。 太逗了，太逗了，太逗了！好吧，趁你还能跑。
我螳螂爹呢？我螳螂爹又没到三，我操！逗我呢？这派克也买不起了。没有同行啊，哪有同行啊？挺难的这盘，哎呀，怎么都这么厉害啊，这些逼。大虫子，别拿金克斯，我操。只能拿这个了。哎呦，大虫子和金克斯都没拿到，我好他妈伤啊！这个东西应该给他攒攒钱吧，观望观望。阿卡里不是想转就能转呀，你主要你没有那么多钱啊，人家是个三费，是个四费卡，你不是说能递就递出来的。想搞个机器人玩，反正没利息。
卡萨丁可不能卖。全套，第二个全套，兄弟，求求了，求求了，求求了！来个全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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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个全套！ 递个三星螳螂出来，两个物资了。递个三星螳螂。啊！阿卡丽。 再一只螳螂就行，兄弟，你来一只螳螂就给用了，我就把尼克用了，好不好？快点，快点的！他妈两星大虫子是个人呢？ 快点的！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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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！ 我怎么是第二名啊！我的妈呀，我这么厉害吗？就我这样还能第二名？我的天哪！
差一只虫子，这虫子等着嫖了，生气人口找艾卡琳和虫子了。 多打他一下，他他妈不就死了吗？妈让他加出血来了！上劫是什么东西啊，兄弟？你们别搞我！我要再上个劫，不得被弹幕老师喷死！我操！够逗！要上七人口。 不行，我要杀人口，我不敢，我要生人口。啊！怎么给我了个铲子这种东西啊！我操！ 这我如何是好啊！我都没人上，我都他妈不知道上谁。你给我个铲子，我不能他妈变个猫咪啊！我要上人口啊！乖乖，我想想啊，我想想。 把这个猪妹丢上去吧，一会儿。大虫子爹呢？ 6次不要了吧，没什么必要。唉，大虫子都在谁家呢？ 谁在他家呢？这家没打死。 都感动了，哎呦，感动吗？感动了，哭了哭了，我怎么还是第一名？我日你妈！
我怎么这么厉害？我怎么还是第一名啊？我这盘为什么还能是第一名啊？我都没懂。哎呀，好起来了！哎呀呀呀，好起来了！这事儿闹的，我就说这盘我要吃鸡吧，你们还不信？没人拿绿叉，没人拿。拿个阿卡丽吧，转个骑士，我操！这阿卡丽是个转骑士，有点烦、啊。但我没钱搜别的。我好穷啊！我把卡一合，我没东西了，没东西用了。我拿阿卡丽就是因为要合个两星阿卡丽，没有别的意思。我操！这明显双珠更厉害啊！我是不是有点强啊？哎，我这个真的有点强，说实话，真的有点强了。我这盘真的有点不好意思了，太强了。哎，有些羁绊不是非要凑出来的。
卡莎确实是烦人。 哎呀，他这个卡莎也太他妈欠了！不是，他他妈能缴械我？他太欠了！哎呦，这个卡莎，哎，这卡莎气死我了！我操，打得我动不了，你妈！耍赖皮吗？有本事！这怎么办啊？他这卡莎有点烦人啊！这个逼！哎呦，好他妈气死我了！我操！ 你给老子飞！哎，打他，打他！命！哎呀，暴击呀！我操，杀了卡莎！哎哎，哈哈哈！卡莎死了！操你妈！卡莎死了吧？死了吧？不秀了？秀不起来了？哎呀，秀不起来了！ 牛逼！这螳螂追着卡莎，不把他干死了？太强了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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